我靠！哇、哦，这个重！大家好，我是龙爷，我现在人在高雄的后劲溪。那因为我太太是高雄人嘛，那今天过年跟着她回娘家。离他家最近的钓点呢，就是这条后劲溪，它离海大概2公里，还是属于是地水的一个水域，所以试试看钓那种河口鱼。我是用竹夹鱼竿呐、啊，经过的竿子配500型的卷，然后用1.2克棘头钩和紫尾的软种。喷了喷了，可恶！刚才卷线器刹车没有调节好，现在属于最涨潮的时候。涨潮的时候，汽水领域的鱼跟着海水直游上来。小红潮哎、欸，是红潮吧 ？OK， 小红潮，太棒了，第一只，对吧？后劲溪大概7-8年前的时候，上游有一些加工厂排放很多废水，就重金属超标1000倍什么之类的。发现了之后呢，经过整治，现在已经好很多了。现在政府又投了10亿多要整治这边环境，相信这边以后会变得还不错的钓点。其实很简单，就是让它沉下去，然后慢收就好了。哎呦，大一点的红潮，这个大概20吧。那我线呢是用0.4号的 PE， 然后配1号的前导，碳纤线前导。那我玩这个就很轻松。你看我身上装备就是这样带在身上而已，口袋里面就放了这一组，就有钩有卵虫，然后另外一边口袋呢就放一捆前导线跟路亚钳。方便、轻松、简单。走了，那是红潮。冲的，哇，这只最大了，好大的，舒服，哦，爽哦，这只有25，弹弹。好，帮你走，从也歪了，换一边再勾，很省啊！这样子，你看，这样一组也不到10块钱吧，应该可以给你玩整天。有了，哎呦，哎，干，咬断嘞！河道中间实在很可怜。哇、哦，这个！哇塞，这是什么？哦、大红潮！这是比较大哎，30公分的红潮，好，放走。爆冲爆冲啊！断断了，断了！哦 ，fuck， 应该是别种鱼了吧？那感觉好像海莲来了。
哇、哦！啊，这个是海莲吧？啊，中了一只大眼海莲，终于中到红槽以外的东西了。OK， 来吧，放这边，去吧。海莲连发，海莲连发，哇，喷掉，果然是干干脸。那白露丝守到那个流道，那我会去学它好了。小鱼冲下来，然后在那边等食物，因为这样水流下来，下面也会造成一个小漩涡，可能就是有食物堆积在那边。啊，你看这边就有那种超小鱼苗，跟我这耳长一样啊。有了，对啊，小红槽，但有一批，好，整体来讲，透镜溪的半咸水的部分，我觉得还蛮好钓的。那上游的淡水的部分呢，应该会有狗呆之类的，那就交给茶米来处理。那今天就先到这边。OK， 下次见，拜。